哎，不是，你们都这么奢侈吗？金枪都不要？你们不要，我要。Later， 开局还是老套路，先刮一波地皮，让他们先消耗一波。这波运气比较好，刮到人脸上了。哎，不是，原点还有个人。对面是几套啊？这么脆。红光难道是爆装备了吗？果然，一把满配的左右没控，突击盾也掉了。刚下辐射区就看到一个金光没人要。听，脚步声，今天还有人。虽然词条不怎么样，但好歹也是把金枪，对吧？然后这把左右没控送给有缘人吧。满配的左右没控也有20多万，对得起这张卧底证，我们有缘再见。这局辐射区人掉的太慢了，然后我还蹲到了一个。好险，差点被反杀。还行，包里多多少少有点红色编码物。我刚记得这个电梯是在下边的呀，蹲一波看有没有惊喜。还好对面只是一个卧底而已。本来想过来找楼箱的，结果突然听到这边有脚步声，保险一点，拍个点。这个估值不太对呀、难道有博尔特偷完东西跑了？算了，不纠结了，把 BOSS 刷了，我们也直接撤离吧。一个气包加一个红色编码物，估值太少，没必要去外刮地皮，直接撤。但是没想到遇到一个刮地皮的，刮了差不多40分钟的地皮，包里多多少少也应该会有点货的吧？可以搞他一下。对面残了，别给机会，直接追。别说，还挺肥。填完这个包，估值差不多900万，还行，不亏，可以撤了。单局收益800多万，还有一把金枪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